进来。明慧呢？妈咪在洗澡呢，你是不是来找她道歉的呀？道歉？道什么歉？她跟你说什么了？她没和我说什么，可我看得出来她在生你的气。你回去哄哄她，我妈咪嘛就是要哄的。你几岁呀？这么懂明慧啊？我当然懂明慧啦。看什么呢，儿子？你们大人说话都不算话。敏慧说等你出差回来带我去露营，可结果都没有去。哼，他没和我说。嗯，敏全全，我有没有跟你说过晚上不要随便给别人开门啊？他是新奇又不是随便的人。你来干什么呀？我想找你聊聊。全全，进去。说吧，打算聊什么？辛迪把你们的对话跟我说了，他不会用那些词语，你误会他了。成语也许是用错了，但是意思没有错吧？你姐姐这次来不就是为了帮你抢全全的吗？你先看看这个。你愿意放弃全全？为什么？你之前处心积虑干那么多事，不就是为了抢走全全吗？我现在也想，可是这段时间相处下来，我发现在全全心里，你是不可被替代的。我也不想他这么小就要面对选择父亲还是选择母亲，对他来说太残忍了。而且我也知道，你不能没有全全。你不后悔？后悔也没用，法律不允许。每周见一次全全，这是底线啊。好。哎，等一下，干什么？我还没有签你就反悔了？不是反悔，那个明天我能不能带全全出去玩一天？当然了，你想一块也可以。哼，不行，因为你本周见全全的次数已经用光了，上面写了一次啊，对吧？而且明天我们有别的安排了。好了，既然合约已经签了，以后呢，我们就严格按照本条约执行。慢走不送。再见，记得要带我出去玩哦。那你早点睡觉好不好？嗯。拜拜。拜拜。明全全，你刚刚是不是在偷听？秦总，虽然说呀，目前上海周边的露营地有上百个，哎，但是我们这儿还是很有优势的。啊，你看这个得天独厚的自然资源，这个风光，这个景色，那就是别的地方它没法比的。会，你到底会不会搭呀？全全，你不是说你会吗？你不是还要教我搭吗？啊，你的计划书我看了啊，问题不大。哎，至于合不合作，让我再考虑考虑。啊，是是是，妈咪研究一下啊。全全，爸爸你怎么来啦？爸爸来和这个王叔叔谈点事情，没想到你们也在，太巧了。是啊，怎么又这么巧？哎，邢总，
哪有让夫人和小公子亲自搭帐篷的道理啊？我马上安排人过来，你们歇着就行。没事没事，不用不用，我们自己来就行。你们赶紧去聊工作吧，不打扰你们。全全过来，不要影响他们。不忙不忙不忙，我那个，我和王总聊的事情差不多了吧？聊完了，哎，对对，都聊完了。回头咱们电话联系。行行行，你们玩，有什么需要随时给我电话。好，拜拜。辛苦辛苦辛苦。妈咪，我想和爸爸一起搭呗。全全，你刚刚说了你要自己搭的。可是别的小朋友都是爸爸妈咪一起的呀。好吧好吧，你俩搭吧，我去弄杯咖啡喝喝。行了啊，好，我过去，我过去，帮你，帮你，帮你，怎么弄啊，全全？这么高，够不够？可以。啊，来来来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好嘞。我来帮你。来，你们弄吧。行吗？挺牢固。我自己能起来，不用你扶。这个呀，爸爸。哎，敏辉，你看，我的都不会倒。好笑吗？不好笑。好笑。不好笑。好笑啊！不掉，不掉。来，我来，儿子。妈，妈咪，那里好玩，跟我一起去。我也吃东西了，在那帐篷里很好玩。好。我先。差不多了。快进来，爸爸妈妈，快进来，妈咪，你坐这儿，爸爸也坐这儿。是还挺好玩的。过来。不是，全全，全全，你先别动，全全。要不我去弄点吃的。你去吧，你们快去吧。爸爸给你弄吃的去啊。好，你们快点去就好，给我弄点荔枝带回来。别偷吃啊。你全全。你偷吃啊。你最近是不是特别不乖啊？我没有不乖啊，只是爸爸不乖。你不乖。爸爸不乖。刚才在那里蹦来蹦去。